现在我要教大家如何在 Facebook 改名字。首先点开右上方三横杆的菜单键，点设置，点个人和账户信息，点姓名，然后输入您要修改的名字。完成后点预览修改，选择您喜欢的格式。然后输入您的 FB 登录密码。最后点保存更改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经过这次更改后，在未来的60天内，你将无法修改名字了。这是因为 FB 的条规设定，修改 FB 账号名字就是这么简单。我希望这个影片能帮到你。如果您喜欢这类型影片，请订阅和点个赞吧。